主席、蔡局长还有各位内需官员啊，各位同仁，大家好，我请教蔡局长。蔡局长好，局长，现在两岸关系虽然缓和了哈，但是我们种种的一个哈，这个国际局势的一个演变啊，我们也是哈啊不能掉以轻心哈，而且也处处面临挑战。那我现在要请教局长哈，就是说我们这个钓鱼台的这个事情了哈，钓鱼台这个中共他就频频哈这个。这个新方舰都一直到我们钓鱼台十二里海域，那这个哈、哦，当然美国那一方面他是站在日本的这一边嘛，他就哈、哦、这个也，比如说这个适用哈、哦、安保美日安保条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我们是哈、哦、这个，当然他现在。军事的一个巡航那么频繁哦，我想有时候也会擦枪走火啊。虽然我们说斗这个不他们美中之间啊，他们不这个啊不怕斗而不破，但是你如果说擦枪走火的时候，真的战争一发生啊，这个我们怎么自处啊？在我们目前啊，在三强之间，就美中日三强之间，说实在的，如果说讲移民的利益啊，我们当然这个我们主张主权的主张，这过去都一直沿袭这个过去，我们就主张是，但是只是用讲的而已嘛，哈、哦。那真正发生冲突的时候啊，这个中美日这样打起来，我们要怎么样面对啊？包委员。其实陈林所说的啦，这个每一个这个维权这个动作，在过去这一年多来，日本也是强势一。有些事情我们介入，当然是有些事情是可做不可说了哈。但我们不勉强，但我们是讲说在移民的利益方面啦，他们也看到中共强势，如果能够在这个海域巡防。他们移民也很高兴啦、啊，对不对？所以这个我在讲哦，这个可能比较敏感一点，你也不好怎么讲啦、啊。但我是觉得说哈、哦，美国对我们跟对日本啦、啊，其实对日本是比我们好太多了啦。你看，像他讲美这个哈、哦、适用美日安保条约，然后在谈这个 TPP 的时候，他对安倍晋三讲说日本可以哦这个不必撤销哦那个关税的例外项目。就是等于保护日本的农业，那台湾的跟美国的这个经济规模悬殊那么大，他如果真正对台湾好，你为什么在这个TIPA 谈判的时候，这个苦苦用这个美猪要进口来相逼我们？所以我们在想啊，这个就这样一个情况啊，我们真的有时候这个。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我们真的对钓鱼台这个问题啊，我是觉得我们真的是不知怎么去处理。哎，局长怎么？包委员，我是倒觉得啦，我们现在马总统谈到的那个东海和平倡议，就是说主权的问题，大概大家都没有让步的空间。对，所以主权各自争议这个理念，这很多人都赞赏，包括美国政府都公开赞赏这个政策。但以前共同开发，那我们现在要是。我们这边在跟日本来谈第17次的渔业谈判。渔业谈判，事实上，我是乐观其成，我是采取一个比较乐观的态度啦，认为这一次最起码我们的渔民在捕鱼权方面应该会有所成的，有所获了。对对，那个这一方面当然要努力。那这个日本好像在5、6月间他要在钓鱼台那边演习嘛，是不是？到现在并没有这样子的规划了。对，如果有是应该我们应该事先掌握嘛。对对。我刚才讲就是说，如果冲突、啊，当然他在演习，我中共这边也那个，我是从一个比较现实的看法，我是认为日本现在如果把问题激化，事实上对日本来讲不见得好处了。是是。哎，而且美国因为日本如果要演习，最主要的目标就是把美国也拉进来嘛。对啊。对不对？但是以美国现在的处理态度，我相信美国。不会这样子去，大家以拖代变嘛。在这个敏感的区块去举行演习，我大概相信不太会。是好，对，谢谢那个那南海的部分哈、哦。对，南海的部分，现在我们所有的就是说
这个啊，黄岩岛民主礁那边哦，当然中共也哦，等于实质上在海域上它是控制的。对，那现在我们所有的哦，我们主权所有的就是东海，就是东沙岛，对，跟南沙的太平岛。那这两个地方啊，现在我们都是海巡住在那边嘛，哈、哦，对，这个将来是不是你有可能也发生主权的争执吗？包括委员海巡署副署长在这边，是不是让他也发言？啊，那请王副署长。王委员，王署长好。是。刚才那个问题啊，就是说东沙跟那个东沙跟南沙主权的问题，就是毋庸置疑。不用注意，本来就是中华民国固有的。对，就是说我刚才问这个是，就是说未来啊有没有可能再发生主权的问题？我们是始终如一，但是委员你所关切的大概如果我们讲，当然是讲是其他的国家如果要那个哈、哦、附近的国家要来讲主权，我想中共一出面又没有了。现在是说如果中共他我们跟中共的，那我们还是坚持不让步，这是我们本来就是固有的。我们现在他们的海巡这样防卫力量够吗？报告委员，我们为了哈、哦、就是增强南沙太平岛的战力哈、哦，我们就是跟国防部密切的合作哈、哦，所以我们现在岛上120迫击炮、40快炮，我们都建制完成，而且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岛上的官兵的建制哦，都是经过等于是陆战队同等规格的训练。对啊，我在这个讲，就是说为是不是哈、哦，在那个资源的开发，南海资源的开发这一方面啊，我们应该有所因应，跟大家合作啊，就促进和平啊、哦，不要就像其他的岛屿这样发生啊、哦、主权的争议。为您的高见，我完全同意。好，好，谢谢。那我来提一个啊，王副组长请坐。来，蔡局长，是，我再请教哈、哦，两个这个比较轻松一点的问题了哈。哦，那个马总统啊曾经讲啊，这个生意力低落啊齁、哦、是国安问题。我讲他讲这个国安问题是广义的一个国安问题，说未来国家的那个发展会受到威胁，还是跟你的业务有没有什么关，国安业务有没有什么关系？应该是广义的国家安全发展的问题啦。是广义的国家安全发展的问题。哦，就这样，他没有找你讲谈这个生意力要怎么增加吗？他生意力不会找我，那当然是内政部。不过是说你有没有，你们就我是总统一直在强调这个国安问题。那国安问题，你国安局应该在有没有参，应该也有参与多少参与、这个？但是我给你报告了，其实我们也因为既然是影响我们国家生存发展，就国安局的这个情收来讲，当然也必要去收这方面的资讯了。所以我们有把比较各国因应这个问题或是他采取的作为这些资讯我们都会收回来。对了，你每天都要跟总统那个，对对对、啊、都要向他，对啊，每周还是送给相关的单位来看的、啊。是是，哎，就比、哎、对了，这也是既然是国安问题，我想局长也要了解一点这种、个。那再一个问题哈，就是说目前我国这个外籍配偶哦，这个、跟移民署也有关啦哈、哦。这个我们外籍配偶现在这个大约人数有多少啊？你知道吗？来，我们是不是请那署长？我们请谢署长。鲍委员，现在那个外籍跟大陆配偶加起来大概47万。47万、啊、是。那陆配呢？陆配加港澳的大概31万。这个是那个有身份证的吗？不是，这些只是就是在这边已经结，还没有其他生，也包括在内。有身份证的大概30万，不到19万多，将近20万。哦。那我是这样了哈，这样想，这个如果说30-40万了、啊，这已经可以再加上他的家，这个哈，当然家属现在可能都比较小，这个加起来他们还可以选出一位立法委员呢，对不对？所以这个对我们是影响很大，而且我再提了一个问题哦，就是说在人口结构上，他已经占了这么大的比例哈，这个我们他们对国家的认同问题，对不对？陆配。哦，这当然，这个你外配越南也好，印尼也好，菲律宾也好，他们这个都有他们自己的祖国嘛，吼、哦。当然，这个本身啊、哦，那个外配的啊，这个外籍配偶的这一部分，他们哈、哦，这个还有他们未来小孩的教育，
对不对？我们本身现在教育好像在我们的学校教育啊，对这个国家认同已经很薄弱了啦。那你在他们这一些，如果说陆配占那么大的比例啊，你将来这个陆配，他如果这一些小孩他的后代啊，这个都主张统一，那怎么办呢？鲍委员，其实我想，台湾我们应该建造一个无歧视的一个社会氛围。那事实上，您刚才讲学校教育部分，我们内政部跟教育部在去年就推动一个全国新住民的火炬计划。那这个就是从学校开始，能够大家去尊重、了解、尊重多元文化。对，这个多元文化，这一方面我们移民署是做得很好了，对不对哈？在办这些活动，各方面促进多元文化的融合。但是我在讲的，就是说这个国家认同的，是将来会不会有一些歧义啊？尤其陆配。这个陆配的一些货单，但我们不是歧视的，没有歧视的，但我们是为国家安全的问题啊，一个应该是要未雨绸缪啊。鲍委员，其实您的这个观点我也是完全同意，而且我们也开始去做一些规划，包括我们现在所做的新移民或者我们称之为新住民的照顾辅导的一些计划，各种的一些措施，就是希望他们。能够对台湾的社会，对啊，台湾国家的这个认同，对对，这个要加强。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在所有的文化，就是这一些文化活动中间啦，哈，你们经常举办这一些活动嘛，哦，能够也要给他们对台湾的一个认同，是，哦，这个在这边就新这个什么移民新故乡啊，哈，当然是一个自己的一个哈啊新国家嘛，对不对？好，哦，好吧。我们常常在想哈，如果我们对待他们就如同内人一样，啊，他们就自动会融合。我相信他们也会对待我们就如同内人，爱我们这个国家，因为其实不分先来后到，其实在台湾这社会应该都是一家人。是，好，谢谢署长。好，谢谢那局长是对这一点，你有没有注意到？有，这个我们国安团队是一块的，因为这些问题都会经常在我们讨论当中列为讨论的重点啊，都会列为讨论的重点。好，谢谢。是。